第一次世界大战爆发时，德国拥有232架飞机，当时的俄国还比它多出34架，即266架飞机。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时，在4年零3个月的时间里，德国已经建立了拥有48000架飞机的空军，当时苏联仅有5000架飞机。德国由于受凡尔赛合约的限制，直至1935年才开始大规模生产新型战机。到1941年苏德战争开始时，德国仅在苏联一个当面的战线上就集中了5000架新型战机，而苏联前线虽有7000架飞机，但新型号机仅1500架。德国当时最先进的飞机是1937年研制出来的容克87俯冲轰炸机，性能优越，而苏联空军的主力机型还是1930年生产的伊-15型。致使在苏德战争的第一天，仅交战24小时，苏联空军就损失近2000架作战飞机，前线空军几乎全军覆没。